三代八头小气泡。那它的话呢，当我们收到了仪器，首先进行的是一个仪器配件的一个安装。那首先我们进行安装的是一个配件架。那它呢，这边总共是主机一台，然后一二三，总共呢是有三个架子。然后呢，我们可以根据这样的一个那个顺序啊，我们的那个仪器的左边就装这个透明的架子，然后呢右边装这个金属的架子，然后呢最后面装这个高的架子，就按照这样的一个方式，然后将它的这些螺丝把它给拧紧就可以了。然后下面呢，我们来装一下配件啊。配件的话呢，它总共是有八个探头。那这边呢有一个气泡笔，它呢是直接连接在那个仪器上面的，所以呢这个的话不用管它，直接装好就可以了。那下面我们来一个一个装。这边呢有一个超声波头，那么我们就根据它这个探头尾处呢，这边是有几个孔，我们就找到对应的几个孔的位置。这个是两个孔的，两个孔的在这边。然后呢我们这边装好了之后呢，记得要把这个螺丝拧紧，把它给固定好。然后呢再装一个冰头，这是个冰头，冰头呢也是两个孔的。这边呢还装一个铲皮，铲皮呢我们先把它挂上去，然后呢把后面这个后面固定好。那这个铲皮呢它是一个孔的啊，我们要找一下，它这边呢是在这里，直接装在这里就可以了。然后这边的探头呢，我们先装一个，这个呢是一个 BIO 的微生物电头，我们一定要将这个配件架要卡好，要不然的话它这个头是卡不进去的。那这个呢是一二三四五五个孔的，然后装一个四级射频，最后呢有一个我们的喷枪。喷枪呢它是另外放开的，那我们就直接将这样的一个方式把它的这个螺旋把它拧紧就可以用了。喷枪呢在我们的仪器的后方，在这边，可以了。然后最后呢再装一个我们的一个这个采光面罩，我们先把采光面罩固定好，这样子。然后呢采光面罩在这边，当我们所有的配件安装好之后呢，我们就插上电源线开机。电源线呢在仪器的后方，把电源线插上，把电源线上面的开关打开，那么就可以进入到我们的一个开机的界面。那这个呢它是一个按键式的，按键式的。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啊，那首先呢这边呢这个它是一个能量，这个都是它的一个能量。这边呢是一个 BIO 的一个能量，我们要认识 BIO 的头呢是一个生物电头，生物电头呢是这个，这个呢是 BIO， 我们直接长按就可以，就是一直按就可以选择它的一个能量强度。
那这边呢也是，这个呢是一个超声波头，超声波头呢就是这个头，那一样的选到模式就可以去进行一个调节。然后这个 up 和 down 呢，这个是它的一个时间调节，那一般呢是默认是30分钟，我们这里的话根据自己自身的一个情况去调节时间就好。然后这下面呢有1、2、3、4，4号的话呢加上这个，这个呢是一个，是这个是我们西比，是我们西比的一个开关，西比的一个开关。当我们把这个西比的开关打开之后呢，我们首先要选择我们的一个那个出水口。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前面呢是有三个水平的，那么分别呢是1、2、3号，对应的是这个界面的1、2、3号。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4号呢，是在我们的仪器的后方，后方是在这边。这个呢，这个瓶子呢是4号，然后呢这个大瓶子呢是一个废水口。那么我们的1、2、3、4号瓶子里面装什么呢？我们可以在我们前面的1、2、3号瓶子里面呢可以装根据每个人肤质不同的 ABC 溶液，或者是生理盐水，或者是那个黑头导出液都是可以的。然后一般呢后面的第4号的瓶子呢，我们一般是装那个纯净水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就说操作的时候呢，根据顾客的一个需求去调节，比如说你要用1号溶液，你就直接按了一个开始键，然后直接按到1号溶液，那么呢它就可以进行一个操作了。然后呢仪器的这边呢，左边和右边这边呢分别有两个旋钮，这边呢是用来调节一个呢是调节水力，一个呢是调节吸力的大小的。那么我们可以根据自身情况去调节， max 是大，慢就是小。这边呢是调节水力的啊，右边是调节水力的，这是水力大，水力小。这边呢是调节吸力的，那么我们可以根据自身情况去进行一个调节。那这边的一个操作的顺序的话呢，这边还有一个铲皮，铲皮呢这边是有一个按钮的。我们这个的话呢怎么样用呢？首先我们可以先用气泡笔给首先我们可以先用这个助氧，助氧的开关呢是在这边，第一步使用的是这个助氧，把这个红色的按钮打开，那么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助氧的一个操作。首先用的是一个助氧，助氧呢这个可以在那个顾客的 面部呢喷上大概3到5分钟的一个时间都是可以的。然后呢第二步呢就用我们的一个气泡笔，气泡笔的话可以做一个清洁，然后呢我们可以选择到合适的一个溶液瓶，然后给它进行一个面部的一个清洁，比如说我们的黑头啊那些什么的，包括我们的一个鼻子啊下巴啊都可以做这个清洁。然后这里呢就是说没有一个固定的时间，就差不多直到把它的一个面部清洁干净为止。我们呢可以重点做我们的一个 T 字区，然后呢面颊部分可以带过，然后呢这里大概算5分钟左右吧，5分钟到10分钟的一个样子，根据每个人就是面部的一个干净的程度来看。那这个呢是第二步。那第三步的话呢是做我们的一个铲皮，我们第三步呢就进行这个铲皮的操作。然后呢这边就直接按开始，然后它这边的话是有三个档位去可以直接选择的。然后这个的话我们就大概操作个3分钟，然后呢这个可以选择操作也可以选择不操作，因为你之前那个小气泡头的话呢已经把那个顾客面部的一个脏东西已经清洁的差不多了。如果说感觉清洁不够彻底呢，我们再用这个铲皮然后进行二次清洁就可以了。这个呢是第三步。然后第四步的话呢是这个超声波，
超声波呢，我们这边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先将能量调到个六啊，或者是调到六就可以了。调到六的话呢，让它进行一个预热一分钟的一个时间，然后呢我们再慢慢的调到顾客适应的一个温度，或者是那个三啊五啊，直到顾客觉得舒服为止。然后呢这边超声波的一个操作时间呢大概是五分钟左右，三到五分钟的时间。然后呢超声波操作完，然后我们就用这个微电流，微电流呢是这个，我们这个记得一定要调到零啊。然后这个微电流呢，我这边的话建议呢是从一档开始操作，这个呢微电流的话从一档开始进行一个操作就可以了。然后的话这边微电流的一个操作时间呢大概是三到五分钟的时间。然后微电流的头操作完呢，我们就进行一个就用一个 RF 头， RF 呢这边我们也一样的先调到个五吧，让它进行一个预热，然后呢等它预热一分钟的时间，让它就是差不多热了之后呢，我们再给顾客进行一个操作，然后再慢慢的调到三档起步，然后呢根据顾客的一个感觉逐步递增往上加就可以了。然后呢这边操作的所有的头呢，最后呢再操作一个冰头，那这个也一样调到零啊，就是说操作完之后调到零就可以了。这个呢冰头直接打开就可以了，冰头是即刻就会冷的，然后再给顾客上脸操作个三分钟左右就可以了。然后呢这边我们操作的这所有的头，这个界面上所有的头呢，我们都要记得这个呢是一个总的一个开关键，我们只要操作之前的话呢，先把这个开关把它打开，然后呢直接操作哪个直接按到哪个头就可以了。然后它这个冰头的话呢，这边我们按了这个冰头键之后呢，我们这个上面呢是有一个键的，我们要按住它，然后呢才是一个冰头智能的一个状态。然后呢这个键的话我们要按照它然后就可以了。那整台仪器的一个讲解就已经讲解完了。然后它呢之后的一个之后的一个保养的话呢，我们因为它的一个金属面是比较的多的，我们呢可以用那个生理盐水或者是纯净水进行一个擦拭和一个消毒工作都是可以的。然后这边呢建议不要用酒精，就是说酒精呢对我们的一个金属面呢会造成一个腐蚀，后面的话就是说对它的一个维护不好。然后呢这整台仪器就讲解完了，谢谢大家。然后冰头用完了之后呢，我们再给顾客呢敷上面膜的时候呢，就可以使用我们的这个采光面罩了。那这个采光面罩呢，它的一个操作呢不在界面，在我们这个后面，可以靠近一点，在我们后面的这个遥控器上面。那这边呢我们看一下啊，这个是一个中间的是一个开始键，开始键呢它就会亮灯的，然后呢它就会亮灯，然后呢我们可以进行一个按键，开始键一直按呢，它就是选择灯的一个模式，或者是它的一个，来，这个也是一个关的一个键。然后呢，我们选择灯呢，这边可以调节它的一个亮度，由低到高都是可以进行一个调节的。然后这个右边呢是一个时间调节，我们一般呢默认是三十分钟。默认是三十分钟，你可以调也可以不调。然后呢它这个呢还带有那种微电的模式，微电的话呢它是直接就有的啊。然后呢这边的话，这边是减少那个时间，然后呢这个就是说面膜敷多久，然后呢给那个顾客面罩戴上多久就可以了。那这边的话大概是十分钟到十五分钟的样子就可以了。那整台仪器讲解完了，谢谢大家。Thank you.